因为你是默默的把事情做好了，我看得到。只是有时候这样子就够，所以我觉得快乐跟纪律其实没有说一定是有很大的冲突，其实我觉得不会啊。就有纪律不代表说不能快乐，或者说太快乐就没纪律。没有，像其实我们自己职业队会知道有纪律。那比如说很多球员我们把纪律分得太军中了，太 military 了，就是你有纪律，比赛前一天什么事不能做，你知道，比赛前一天你不要做啊。你今天比赛完要放假那一天，比如说晚上你要去喝点小酒，你要跟你朋友出去，你要看电影，晚上晚点睡觉，那个对我来说我不 care， 但是我 care 的是你晚上明天你要比赛，你今天晚上跑出去，那当然不行啊。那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说你的自律摆在哪里啊？所以当有人觉得不快乐是对啊，你晚上明天早上10点要投篮，你今天晚上查完房要跑出去，被我们抓回来，你当然不快乐啊。对，那不然就是你跑出去，我们不知道，隔天来你全9位，或者是你没有起来练球，那你当然不快乐。但是你如果是打完礼拜天晚上做这事情，没有人会理你啊。那我再来问，刚刚是球员，现在教练，你教练生涯觉得印象最深刻的一场比赛有没有？印象最深刻一场比赛啊，我觉得还是我就是执教第一场吧。执教的第一场在工程师主场的第一场乱喷彩带那一场，对啊，彩带，那也算是给我一个教练生涯的我觉得一个庆祝啦，跟就是最难忘的一个回忆啦。对啊，其实那时候主队是真的没有人看好教练，没有人看好球队，但是第一场在主场打，居然打赢了。对啊，那个是真的蛮酷的。主要是工程师的主场真的是不好打了。其实对啊，一直连续不是说得到最佳主场。我觉得最难打的是梦想家主场最难打。你说那个迷你蛋，我觉得都差不多难打。原因是，就是工程师，我觉得因为他们那个在地主义，哇，真的太强了。你那个在那边打球，某种程度有点压力。真的，你说球迷给的压力吗？就是都有。对，但是对啊，梦想家，可是梦想家是因为它又更小。对，那你知道台中人氛围，他的球场他的球场打起来是很舒服，但他的氛围会让你人的氛围会让你的压力比较大。对，但是梦想家那个是小小的，然后那个压力声音，然后什么的，就是很近。重点是台中人很凶悍。我没有，很有意思。比较热情啊，比较热情。对，梦想家的框。我看他们球员都说不好投，都说很硬，真的。可是我觉得现在稍微比较好一点，可能用久了，一开始新的嘛，然后锵，真的蛮硬。他的那个进球角度有限，对。通常只有像我跟冠伦这种就顶级的，我正想要讲说我们在投是没什么差别，但是有时候觉得还好啊，还是要自己帮自己就互亏一下这样。好啊，那冠伦，因为聊到这个啊，其实就像你讲的，就是赢得球员的信任啊。那其实因为我们运动 DNA 的朋友里面有一些，我相信应该有一些基层的教练，除了真诚以外啊，你觉得他们还要修哪些的学分之类的？就是说对小朋友要怎么样，就带这些就是球员们真诚以外，还有哪一些你觉得你的分享里面可能需要做到的？我的分享有没有做？其实我觉得就是你要能够去帮球员解答，你要能够去帮球员解答，因为其实很多的基层教练他就是我不管，然后你就是跑，你就是练，你就是跑，你就是练。然后完了以后，你也不会去聆听说球员给你的问题是什么，对啊，问题然后你就不要问，你就是做球队就跑，然后反正球队只要输分，那你就是不奔青红皂牌，就是跑，不好就是罚，对，暂停，然后开始跑，然后是回去了啊，输球完了以后，那隔天早上就是超体能或干嘛的，然后或者很多教练是千篇一律。我每天来，然后练的东西都一样，1年365天练的东西都一样。那你久而久之，你会失去球员对你的信任，因为你只会做这样。那他会觉得说，哦，反正我今天来都知道你要练什么了，那你当教练，我来也可以当教练，因为我也知道你要练什么啦，就是你也没有办法让，而且训练是一个非常疲乏的一个事情，就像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比喻啦。我们现在大家都说，杰克1个礼拜运动几天？你运动几天？2天。那我现在跟你讲，像正如1个礼拜运动几天？每天6天，好不好？1个礼拜6天。
那大家很多其实观众会觉得说，我一个礼拜要去2天健身房，然后去健身房那一天还要在那边就是挣扎说今天好累哦，昨天没睡好，今天要不要去健身房？然后健身房完了以后，大家隔天然后起来下床，然后腿好酸，屁股又觉得很痛。然后比如说像我有一个好了，我姐夫啦，我姐夫就是一般上班族，他一个礼拜去1次健身房，在正如弟弟那边。他每个礼拜6健身，礼拜天的时候，我看到他都是一个人瘫在那边，他说我受不了，我全身都在痛，然后是吧？可是现在跟你们这些一般的球迷和观众，我们过这样子的生活是，你没有得选择，早上6点钟要跑步，对，你知道6点钟要跑7000、10000、8000、5000。你就是5点，你就是起来，不管再酸，你都要去争取你自己最好的一个成绩。然后你隔天早上，晚上还有一次，然后或者是隔天再来，你没有办法去选择说我今天偷懒一下，好累，不要起来。对，这是我们的运动员的人生。所以运动员是值得去尊敬的。当你一个礼拜在工作运动2天3天，你还会觉得很酸很痛，然后想要挣扎的时候，你要想我们没有挣扎的空间，就是你该起来就要起来。你该跑就要跑，那所以这个是运动员很辛苦的地方。所以当你没有办法说给他一个动力，给他一个冲劲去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所以为什么很多基层的球员是打到一半不打了？对，高一打完不打了，高打完，因为你没有给他一个愿景，或者没有给他一个动机说今天做这件事情是我很有未来。你每天跟他讲未来，我现在没有乐趣，我怎么会有未来？看不到未来。对不对？有一些是看现在有乐趣，没有看到未来；有一些教练是告诉你未来，来练我的学校，我以后送你去美国，然后来练我的学校，我以后让你什么打直篮。但是他现在没有乐趣啊，对，他现在没有乐趣，所以他打不下去了。就他打一打，半年走了，回来不打了。蛮多这种案例的。对啊，所以就是你要怎么样让他动机跟品质是同时存在的，然后是能够让他学习到东西的。那我觉得这个是球员端。然后家长端，你要怎么样让家长去知道说，你不只是给他一个会打球的孩子，而是给他一个会成功的孩子，就包含的做人处事，你的所有东西，你是有在教导他小孩正确面对生活态度的，那他就会相信你。所以其实那个时候我在基层的时候，其实家长跟我的关系都非常近，因为他知道说你是在帮我教小孩。那很多东西我们现在自己当爸妈，对，讲了你不会理你的啦，小孩要老师教练讲才会。对对，老师说，教练说，你现在讲什么东西他不理你的啊，对不对？你看老师他信的人跟你讲，你像正如的教练跟他讲说投篮要怎么投，他一定听他教练。你跟他说你爸是中华队第一射手，因为他们教练会跟我儿子说，你回去问你爸。对，这个我相信话语权啊不一样。对啊，就是有的时候学校的这种教练老师讲的话，他信的人会比你的家长讲的话更有一个权威力啦。所以那时候就是你要让家长去信任你，然后让学生球员让小孩子也信任你。对。好啊，那到这边的话，我觉得，冠伦，因为其实我们的节目现在有一个单元叫做快问快答，对，我现在有几个问题要跟你请教一下。好，第一个是人生最感谢的教练是，我觉得人生最感谢的教练对，黄明宽，南山高中黄明宽，因为他在我这个要讲，这个高一都救了我一次，救了我一次才有现在的我。OK， 我有一天高一早上起床练球，6点钟晨操，5点半打起来，然后大家都去柜子拿东西，我去柜子拿东西，大家上楼球场，然后我上楼出校门，我就回家了。哇塞，我就回家。我高一的时候，因为那时候也是挫折嘛，然后刚从基隆出来，又想家，反正很多东西，然后东西背了我就回基隆了。然后我就说我不打了。那你被黄教练找回来？对，然后我在家里面大概待了，他大概给了我5、6天的时间吧，就是都没有理我，然后让我也觉得说好，那我就转学准备不打球了。然后在5、6天后，然后黄教练找到我，他说你休息也休息够了，可以回来了。他说可以回来了。那我说可是我回去以后还是过一样的生活啊。黄教练说没关系，因为那时候在小队，他说你回来以后就跟着我，你就跟着我。他说我看到了是你的天分跟你
是年轻的我一样，就是那样子的个性。他说我会带着你长大，我会带你打球，所以他就把我带回来。他说你信我一次，就把我带回南山，然后我就跟着他，然后我高一的那时候下学期才有第一次的南山杯，所以要感谢他，不然的话我那时候可能就是已经回基友不打球了。OK， 好，那再来的话，第二个是要拿 MVP 还是总冠军 ？MVP， 原因是总冠军我拿过了，球员我拿3个，MVP， 对哦，你总冠军，我们以前都会讲，我3个不同的队啊，跟着卢奇拿一个，玉龙一个，然后台啤一个，台啤、玉龙、达兴3个不同的阶段。对啊，3个都拿到了啊！我现在当然可以讲说我拿 MVP 啊，MVP 合理。好，然后最常跟球员讲的一句话是，最常跟球员讲的一句话，对，哇，没有没有吗？没有，因为我话很多，就是每天讲这样像不一样的，不一样的话，不一样哦，所以没有统一的说，你再这样，我就把你换下来。没有就你的态度不够好。没有，哎呦，蛮特别的。那所以你算蛮有，你的底蕴够厚，你可以都讲不一样的话。就要一直充实自己。哦，好，那个球队1个人得50分，还是5个人得10分？都好，都好啊。都好，对啊，只要能够得到50分，你不要得40分就好了。你要突破盲场了。好，然后最不喜欢球员回你的话是？最不喜欢，我要回家了。不是我其实不喜欢，我不喜欢球员跟我讲说不是这样啊。不是这个话，我觉得就是我们在当教练，我们一定是把所有东西全部看完，影片都剪好，我以前拿着告诉你的。但是在影片放出来那一刻，然后就已经画面出来，不是这样啊。然后我那不是哪样，然后我就因为不是，因为我会知道这球员有球员就是他就习惯反驳，那不是那样的时候，我就给你看就是这样，因为下一个画面就是告诉你说，你看那为什么相同的情况，这时候你做对，这时候你做错，我真的有这样子过，然后呢直接闭嘴，只是因为我知道他看影带的时候，他会跟你讲说不是这样啊，是谁的问题，所以我觉得。不是这样，是一个你不喜欢人家这样，就是球员这样讲回你话，就是我觉得就是不光是球员啊，就是我觉得任何人都是一样，人家给你建议，对，你可以先去听完以后吸收消化，先不要消化，而不是说，对，就是先讲了一句，就是你deny掉所有人给你的意见。OK， 好，最想跟球员时代的你说的一句话是，就我刚刚说的啊，感谢那个时候没有放弃的你。OK， 对。好，那最后一个问题，篮球以外最想从事的职业是机师吧？哦呦，薪水最高的，开飞机啊，薪水最高的。对啊，原因是薪水最高吗？不是吧？不是是因为我觉得，如果你能够开飞机是一件多么蛮帅的大的一个成就，就是我们其实大部分人都没有办法做到这件事情，就能够开飞机的话是一个很屌的一个成就，然后加上说你又有透过你的工作，你又可以到世界各地不同的地方去，那我觉得那个会是一个人生最棒的一个梦幻的工作。OK， 我觉得会不会回到你自己的个性啊？你是很愿意学习，所以开飞机时其实很难呢。他要我还真的查过，说我们这个年纪开飞机来不能，是不是？他说你要先花200-300万去国外学那个驾照还是什么？对，就是国外学，大概200万到300万。但是你国外学回来以后，因为你不是正统的体系培养出来的，你可能会是流浪机师。那不然的话，就是可能现在的航空的那个业者，包括华航、长荣，他们愿意去培训你，你要考进去，他培训你。那机师就是3个管道嘛，一个空军嘛，对，然后一个就是航空公司愿意培训你嘛，第3个就是自己出国去深造嘛，对啊。你真的有差哎，看来就真的有在。所以因为工程师失业的时候也为自己的下一步做准备。OK， 这个蛮有趣的。好啊，那我觉得就讲到这边啊，也就直接对，因为你也知道运动 DNA， 我们在讲的就是除了运动以外，就是子女的教养嘛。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目前女儿从事哪一些运动吗？女儿说认真的没有特别从事什么运动，但是因为我现在自己开始跟郑如开始打高尔夫球，所以我就想要说有个人陪我，然后所以我就带她打，然后带她上课。对，那其实现在9岁嘛，然后有在找教练给她上课，但是没有很固定，
就是偶尔想到，然后就是约一下唱个歌，但是还蛮有天分的，所以我最近想要试看看，说带他下场，然后表也还不错，但是她是一个比较 chill 的一个女生，所以她就是所有东西她就是好玩，可能还没有拿到，还没有有一点就是叫什么，就是有一个成就感还没有达到，有成就感的，但是她的个性就是。他本来的个性就是非常的就是非常 chill， 他不会跟你去，他没有那种超有企图心或什么的这样子。对，他就是非常随和。像他其实跟我出国，他是跟我跟他妈出国，那我们都正常，我们都是自由行。对，他是那种9、10点然后跟你出门一整天，他不会喊扣。他觉得中间小朋友的时候很累，对啊，我所以说不要玩很累，然后他就是妥在那个椅子上面，然后你给他睡半个小时起来，他起来就好了。然后像他比较夸张的是。这一次2月我去阿拉斯加，他就早上我们那天就租了车要去一个比较远的outlet逛街，对，然后早上一起来他就不舒服，还有肚子痛什么的，然后完了以后就开始吐，然后我就应该要被很多家长骂，他就吐，然后吐完了以后，然后我跟他妈说不对，车子我们都订了，那我们今天在西雅图，我们就是要去outlet。然后我们两个就把他带出去，然后就很不舒服，然后就抱着啊，然后到租车的地方，然后就先去买药，就买了那种什么止吐药啊，干嘛的，然后又买了感冒药，然后就一个人瘫在租车那边，然后就是一整车没有活力，然后我们就把他带上车，然后我给他，然后吃了止吐药什么没有用，还是吐，然后开了半，然后停车下去吐，然后就算了，就是吃那个感冒药好了，然后这感冒药吃了，他就在车上就睡觉，然后我们到了那个吃饭的地方，把他抱下去，然后他就。在美食街，他就在美食街的椅子上面睡觉，然后睡觉，然后我跟他妈就因为很想要吃那间店，我们就吃完以后，然后我们就再把他抱了，然后回到车上，然后再回到车上，然后到了outlet以后，他大概睡了就是这样昏昏沉沉大概2、3个小时吧，然后我们在车上等他就是醒，然后我们才要下去逛街。因为正常的爸妈可能说啊，今天不要去了，好好休息。然后我们是那种很一直不管，他就是真的，他也是就是不会。然后我就说你要不要，因为我们会先问他，我们说你要不要去，然后他就觉得说没关系去，他说我们既然都好，我们就去。就是前面的时候我们就问他，他就说去，他说我要去，我说好，我说你要不要在房间就休息一整天，那我们就不要去。对，他说不要，他说大家说好去就是去。然后他在车上，然后睡起来，可是很惊哎，对啊，没有起来。他就说可以了，我充饱电。这就像玩一整，然后就继续又玩了一整天，逛3、4个小时、4、5小时哦。他非常厉害，就是很屌。然后隔天完全就没事，就是一样。然后有一次在洛杉矶也是一样，玩了一整天，到吃晚餐忽然发烧，然后到餐厅，然后我就到餐厅跟我姐还有我老婆，然后就到了，我姐就说去旁边去找药，那个超市买药。我就买药退烧药回来给他，他在那边哭啊，然后很难过，然后就吃下去，然后就要躺半个小时，他在沙发上面躺，然后半个小时爬起来，充好电可以了，超屌了，哇塞，所以他就很 chill，所以他对其实任何事情不会有太强烈的一个企图心，说他想要干嘛，就比如他现在说啊我要吃火锅，不要，基本上不要吃火锅了，为什么不吃火锅？我说没有，因为啊今天怎么啊今天礼拜5太多人，哦好吧那算了，那看吃什么，他就是这种人。他是不会任何从小到大没有坐飞机，然后在餐厅没有哭闹过。哇，这么天使来着哦。对，他就是从来不会说不给你面子，在外面大哭大闹，大概1次，从小到大，而且几乎不哭。而且我觉得这样听起来他蛮有同理心的，就像你讲的，既然都来了，我觉得大家都来了，我们还是去这样，不会因为说我真的不舒服，算了。对，他就是不会那种就是跟你在那边丢啊什么的，不会，他就是跟你说什么就好啊，对啊，其实就是蛮上道的。这个蛮适合从事运动啊，没有？确实是蛮适合，就是什么都心理素质很强，对，心理素质又强，然后又就是怎么讲？不是说服从啊，就是说愿意，就是团队精神这样子。对啊，所以就是我觉得所以带的蛮轻松的。那可是当中觉得一定他不管，但不要说运动啊，可能在学业上面或各个方面一定会遇到一些挫折嘛。比如读书可能考试考不好啊，或者是很不想上课啊，你会用你运动员的一些方式去，就是鼓励他或激励他吗？会啊，然后比如说我刚才会跟他讲说，该做的事情就要做好，对啊，然后像他有时候早上起来，然后比如前天很晚睡，对啊，他就是前一阵子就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哈，他晚上很晚睡，然后只有我跟他在，他妈妈不在，然后晚上我接他的时候，
然后他就说，我可不可以就是睡晚一点明天？他说我明天上课可不可以睡晚？他说我好累。可是要上课哎。对，就是隔天早上。他说我可不可以帮我请1节课，早自习或者是请1节课？然后我想晚一点去学校上课。他说我好累，我今天早上起来就是很起不来，然后没有睡饱。然后我就在车上就回他，我说我昨天9点钟叫你进去睡觉。我说在摸的人是谁？我说你自己在那边东摸西摸，叫你吹头发，然后你在那边说你要吃水果，你要弄什么东西，然后在你房间那边还可以，就是光在桌子里面就摸了15分钟。我说谁叫你躺进去睡觉的时候是10点多？对，我说你早上起不来不能怪我。我说那你自己做什么事情就要自己承担。他听完他就说哦好吧，那我说那所以你今天你要不累，你今天就要早点睡。对。如果我们8点多做完没事，你就是洗好澡、吹好头发就去睡觉。然后他就说：“哦好。”就他那一天，就大家全部弄完，9点钟要上床。但是也就仅止于那一天，后面忘记又一样了。对，但是至少后面那几天他就不敢用这个理由跟你讲说，就理由不成立啊。因为他跟我讲完以后，然后我就跟他讲，我说明天8点半就没事，9点钟就让你这边摸到10点半还没睡，11点才那边要睡觉。他当天他就是9点钟。就是我都没有管他，就全部都弄好了。然后我就在自己躺下睡觉。我说对啊，我说你这样不是很棒吗？隔天早上起来玩，你看今天是不是不会累？他说比较不会累，就隔天又开始。所以你不会因为女儿，对啊，因为爸爸通常都会因为女儿就会比较真的，然后刚好妈妈又不在，这样好啦，我帮你偷，你不会这样就对，你不会宠溺你的女儿。不会，我是该做什么就要做什么，还是会比较疼女儿。我蛮松的。就是相较妈妈的话，就是我只要是，因为几乎大部分时间全部都是我在带，妈妈比较忙，然后绝大部分都是我在带，然后可能偶尔我会说，比如说我要打世壮运，对，世壮运我要练球，晚上有一天晚上8点钟要练球，然后晚上在那个北一，然后7点多我就说，我去练球打球，然后就放他们俩在家，反正只要是放他们俩在家回来，大概10次有7次吧。不是在哭，女儿不是在哭就在罚站，真的因为妈妈看功课跟我们看功课不一样。这个 Endo 看到好吗？因为不一样嘛，因为妈妈就是看完以后，说为什么就是很硬，就是为什么这个东西你会写错？那你的写错就开始写错原因是什么？对，那你开始解释，他解释的不对，妈就开始哇为什么你的教书教成这样什么的？那我们看有没有？就是这个不对哦，为什么？那不对，这个应该是什么，然后去改完回来对了，好，可以了，我们就走了。他就是妈妈常常会教小朋友功课，就教到生气。对啊，所以就是常常会不一样的点在这边。OK， 可是相对于标准的话，就是你跟太太是不一样。不一样，我就很熟，因为我就觉得快乐长大嘛。我就觉得教主连女儿都要快乐长大，对不对？因为现在我觉得。现在的小孩子跟我们以前不一样，以前大家会说你要把书念好，你才有办法成功。那其实我觉得包含到现在给现在在努力的学生篮球员一样啦。现在的职篮，大家很多球员都过了非常好的生活。其实要成功不一定是要念书，那我觉得反而是你面对到事情有一个正确的态度的时候，你就会成功。就是你能够把事情做好，像 YouTuber 也可以赚很多钱啊，那就打球也赚很多钱，很多事情都会赚很多钱啊。对啊，那只是现在你有没有办法面对事情的时候，把事情处理好，才是你成功的一个路径。所以我会觉得说，我不一定逼他念书。OK， 对啊。那他万一有一天他长大了，他开始说：“爸爸，我要从事职业运动员这条路。”那是他的选择啊，你尊重。对啊，那是他的选择，你不会阻挡。不会，我会。他会分析给他分析哇，专业来了，还没有这些一直去分析说这条路不好走的。我会先把他带往别的路去啊，就是先让他尝试各种不一样的，因为我会比较不一样，就是我不会去投诸我自己任何的想法在我想要他做的事情在我女儿身上。那因为每个家长不一样嘛，对，那有一些家长没有对错，有些家长说，我自己喜欢打球，那我要培养我的小孩打球。那你就是好好去练篮球，或者我喜欢我的女儿怎么样？那你喜欢跳舞，我好好培养跳舞。那我不一样，我是都去做，任何事情都是去玩。那我不会给你就是太多的，就是 push 你去做哪一件事情。他有一天回来跟我说，他想要踢足球。对啊，我说你要踢足球，我说你去试看看啊。他说他们学校有足球社团什么的。我说可以啊，我说你试看看啊。
啊，但是你要6点半就起来了。他发现我就是告诉你嘛，6点半你要踢足球可以的，因为他好像什么7点多晨操，对不对对？7点20、7点半社团就要练球了嘛，对不对？那我说那你要6点半就要起来啊。对我儿子也是，他就对啊，他就说那算了，我说好啊，他没有差，我告诉你实际情况。因为你6点半起来，爸爸也代表我也要这么早起来。对，我接下来的日子就是这样。对啊，所以我就是让他们就是什么都去试嘛。那我不会去禁止他，那我也不会特别去 push 他说你要往哪一个运动走。对，那我大概的教养的模式是这样。好啊，那节目的最后我们以往虽然你刚刚有提了一些，但是我觉得最后还是留一个时间给你，就是对于篮球的这个学生运动员以及教练，可以送给他们的一句话或是一些建议。我现在会讲的话就是，不管现在在台湾从事所有篮球运动的，不管是教练球员，那我会想要跟大家说，就是现在台湾的篮球是能够当工作的，那就是希望所有的学生运动员，那基层教练，那其实包含现在正在往职业努力的这些教练，那大家继续加油，然后我们一起创造更好篮球环境，已经不是20年前说打篮球没有屁用，而是现在是真的大家可以靠篮球这个运动去过生活、养家活口。那能够延续的多长，就是靠我们这些篮球人大家一起努力，把这个环境做得更好。所以在基层的各位，不管是球员、教练，大家不要放弃，大家不要放弃。OK， 好啊，今天很荣幸邀到冠伦来分享球员时代以及教练时代的他。然后其实他现在已经不是这2个职位，对，现在已经晋升到球队总经理。我相信，对，以后有机会可以再来分享。对，总 GM 应该是蛮多辛酸，还有一些经验可以跟大家分享了。对，就是体验嘛。我觉得就是每一个工作都有不一样的一个困难跟快乐。但是我觉得都是一个人很棒的一个人生体验，希望还有机会再来这边分享。绝对有机会，直接跟冠伦预约下一次录的时间好了。好啊，今天非常谢谢冠伦来参加我们的节目。替补的位置看似离胜利最远，但最懂团队真正的重量。真正厉害的教练，不是把球员带进冠军赛，而是带进更好的未来。欢迎订阅运动 DNA， 无论你是用 Apple Podcast、Spotify、YouTube 或是其他平台，按下订阅，一起跟我们每周学习运动，教会我们的事。也别忘了追踪我们的 IG 和 Facebook， 搜寻运动 DNA， 留言告诉我们你遇过影响你最深的一位教练说过什么话。运动 DNA， 我们下集见，拜拜。